理菜市场就在哇圣索菲亚大教堂的旁边，好漂亮！小朋友玩的还蛮有意思的。哇，好壮观！我们现在要进来了，买票进场。墙都是很斑驳的那种。始建1907。张导给我们介绍一下呗。道理菜市场。浏览后可凭2维码到教堂后站。街角咖啡厅领取节日华礼。旁边都是画肖像画。我们免费领了明信片，我领了书签。哇！烟囱面包。冷链的食物。有个芝士卷儿，各种各样的肉。哇，这老式的，各种豆包，哈尔滨红肠。这个红肠就是北京香煎拌着就吃的里的。哦，这是儿童肠瘦肉。可以现在可以生吃的那种啊？对，开在即食的。啊，能放多久？冻1年都没事，不怕冻。这里都是各种各样的凉糕。您好，这个是什么口味的？什么口味？什么口味？什么口味啊？啊，抹茶的、黑芝麻的。啊，是吧？啊，都尝一下。那个是驴打滚是吧？对。那个呢？这是椰蓉冻面卷。来个吧。这要不要？这个不用。这些呢？这些。草莓的、绿豆的、鲜奶的、黑芝麻的、凤梨的。啊，鲜奶的来一个。挑吧。那个呢？哪个？黄啊。豆的。来一个吧。给我来一个这个。好嘞，6块。6颗，好，谢谢。蛋黄肉松。好吃吗？小一点可以，但是你3块最少了。这比我们那天吃的要酸一点。而且酸的挺呛鼻的。对对对。上面还有一些萝卜丝和姜丝。哇，各种各样的饼，好多。哪位是最后1位？我这边排队。王某味的冰糕。我排在后面。鸡西辣子菜。对，还要逛吗？我这边走。你动开来。啊，够了。少一点。这个呢？这个是什么？对，这个是干丝儿，香甜好。哦，小一点那一点。一个辣椒。要来1条啊。然后这个芹菜，这个一点点。好啊。可以了。哎，那个一丢。这个辣椒真的很咸，然后这个豆腐是很甜，这都挺重口的，配饭估计是可以的。这个笋很推荐，这个笋很好吃。
对，贡菜也好吃。来点串黄肉的。都凉哎，开车嘞。这个比昨天我们喝的那个好喝一点。比那个米德维奇餐厅好喝。对。花生酥，我真的挺想吃南瓜饼的。这千层饼很火，很多人在等，我们也要排队。这个很干的，松筋了，但可能越嚼越香啊，我觉得。配那辣的可能会。哇，这种赛客，有泼面。要是拿一箱那么喝，一包漂亮吗？